Hello， 大家好，我现在呢是在江西的吉安，这里是吉安的火车站。刚刚在这边吃了一个快餐啊，这边有一个连锁的快餐火车站店，价格还是比较亲民的，2个菜15块钱，包括了米饭。这边也是有很多吃饭的。今天这个视频呢，主要是带大家来看一看吉安火车站的一个现状如何。到达本站时间预计在15点20分左右。请旅客不要远离候车室，并随时注意。它这边的钟点房还是挺便宜的，3个小时只要50块钱啊，比较便宜的特价房是79块钱。各位旅客请注意，由哈尔滨开往海口。这边是一个网咖。到达本站时间预计在15。吉安给我的整体感觉呢，消费整体上来说还可以，然后它的城市建设也还比较气派吧。虽然它在整个江西来说知名度并不是特别高，但它也是一个红色故都吧。这边它是可以过一个天桥的，如果是乘坐公交车的话，直接从出站口啊就从这里直接可以下来了。前方就是吉安火车站了。它这边还有擦皮鞋的呢，这种很难看到的，很多城市都看不到。这边有卖这个特产的，不知道吉安的特产是什么。这边是售票处，它这个售票处不知道是不是在这里改建啊。这边也有重庆小面，从这里呢给大家整体环视一周。出站之后也是有很多高楼大厦的。那边是 IU 酒店、木桶饭这些。全国文明城市吉安欢迎您，人民有信仰，国家有力量，民族有希望。现在呢，我给大家重点的讲解一下吉安火车站的一个历史和它的一个发展过程。众所周知啊，吉安它是江西建制最早的国郡之一，也是赣文化的发源地之一。它一直素有金如林、江南万郡、山水福地、文章结义之邦、状元之乡、才子之乡的美誉之称。可能很多的人都不太熟悉吉安这座城市，但一旦提到井冈山，就没有人不知道它是一个红色革命基地。井冈山呢，也一直被誉为中国革命的摇篮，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奠基石，毛泽东、朱德会师就是在这里。那么一个火车站呢，它其实也是最能够代表一个城市的文化，它也见证着这座城市的历史和兴衰。一个火车站呢，它也是承载着人与城市之间最为重要的关系。可以说，一个城市真正对外开放的时间啊，就是火车站的建立。虽然吉安站的历史并不是特别的悠久，它是始建于1996年，至今呢也不过只是20多年的一个历史。但对于我们80、90后的一代，还是享受到了铁路带来的方便。尤其是在当时80、90年代的时候啊，南下广东打工的特别的多。吉安因为没有通火车，所以乘坐大巴车啊，就是当时那一代的人出行最好的方式。但是这个大巴车大家都坐过，去广东打工，长则需要20多小时。我相信说到这里啊，不少60、70后内心也会有一些伤感。都说要想富就先修路。吉安的铁路虽然比其他城市晚了几十年，但它现在的发展也是非常的不错。我们可以看得见它这个站房上面有一个时钟表，整体的一个设计形象呢，都蕴含着吉安它是革命摇篮胜地。站房规模不大，只有3台7线，是一个客后2等车站，是隶属于南昌局集团有限公司管辖的。现在准备从这边进站了。他这边也是要进行2次安检的，一次是刷身份证、行程码嘛，另外一次也是。这边就是进站口了，这边过安检了。好，进来了，它这边是分上下2层建筑的，楼上是第3、第4候车室，
楼下是第一、第二候车室，看看这边的人流量还算可以啊。这边是第一候车室，看看第一候车室是怎样的。这边是这些车次，它这里也有城际列车的，是一个综合性的火车站。这边都是坐满的人了，有这个按摩椅，坐的还是挺满当的。这一点呢，我感到很意外。不过它这边车站的这些平价超市啊，都关了门。它这个装修风格有点像湖南衡阳的火车站的这种装修风格，感觉类似，有点差不多。现在去看一看第二候车室，楼上我就不带大家去看了。它这边的卫生间是在这里的，和其他的站房设计的还有点不太一样，是中间的。然后它这边有一个母婴室吧，男士止步。这个站房还是挺老旧的，它这种有点类似于湖南诸多的这种建设风格，老的火车站都是一样的。它这边的超市都是没有营业的，可能疫情影响吧，人流量少。这边人就特别多了，哇，这有点出乎我的想象啊！这人太多了。这边是准备候车的了。都是这个大包小包的，人特别多。现在开始检票了，这人流量。这人流量太大了。靠近站，列车停靠1号站台，请您到1站台上车。这人流量。